大家晚上好，欢迎收看杨继红大包包，后面还有一个娃的包包娃的频道。今天是2025年6月8号，星期日。今天就是闲聊一下吧，因为最近上海也进入梅雨季节了。这就是长江中下游一种特殊的气候，梅雨季。它一般都是在6月中下旬到7月上旬，但今年稍微早了一丢丢。现在这个天气就是比较潮，有时候湿度能达到80-90。现在开车上最近都是在下雨。今天想聊一个，就是除了天气之外，还有就是这个安全，就是开车的时候一定要现在这种天天持续下雨嘛，开车的时候就要注意清理好反光镜。有时候你会忽略掉一些东西，尤其是在晚上的时候，这个能见度不太好，再加上下雨嘛，有些你后视镜啊，还有最后面的那个玻璃，后面的挡风玻璃有时候就看不到了，所以一定要及时的通过加热啊进行清理。今天想聊一聊，还有一个是关于最近看那个微信读书。现在我觉得这个还是蛮有意义的，就是之前我是买了1年那个微信读书的会员，当时是120嘛，大概一个月是10块钱，当然是在第三方购买的，第三方就是比官网便宜，官网比较贵，但第三方后面我才搞清楚这个逻辑，是它应该是通过看书那种奖励形式进行兑换的，所以它也是能够赚钱的。因为现在涨价嘛，现在搞下来都要150多块钱，而且我发现我之前因为是购买的会员，所以其实看书就没太多的动力。其实看的并不是太多，大概就看了10本书吧1年。然后这时候就因为这是一个方面，是因为价格贵了，要160左右，一个月那个10多块钱。后来我就发现可以加入那种就是那种奖励嘛，就是30天之内要